记者会现场，基隆市环保局长马仲豪特别说明，针对议会对公益电动机车方案的建议，市府从善如流，希望做好基隆净零碳排，并回应民意，把市民的福祉放在第一优先。这次条件放宽的专案，堪称全台力道最大、最优惠的补助方案，减轻年轻人的负担更有感。我们非常谢谢这次基隆市议会不分党派的议员对于公益青年电动机车计划的关心。那我们也在3月29号会有一个全新的方案出炉，也非常谢谢议会在这一次议会期间，针对我们的月资费还有相关的门槛，都许多的民众也都透过议员表达，希望能够尽可能的放宽。所以在3月29号之后，我们会有这个具体的放宽的相关的计划。首先呢，我们目前的6个资费方案，我们会全面调降。同时呢，我们还特别提出了2种资费方案，是直接降到0元。换句话说，民众除了车体本身就已经免费之外，他如果选择这个0元的月资费方案，未来他的月资费也都不用再付钱。同时呢，为了鼓励汰旧换新，我们也希望民众这个能够汰换他家里的老旧燃油机车，如果他愿意提供的话，环保局会额外再补助10000块的这一个补助金。那同时呢，这一次我们也放宽了相关的申请年龄，这次议会也都很多都提到了这个部分，所以我们这一次在3月29号之后的限量2000辆，我们的申请年龄在基隆市的市民会从20岁到45岁都是可以申请的年纪范围，所以呢，也请大家符合相关资格的申请人能够在3月29号以后尽快来申请加入我们基隆市电动机车的行列。这次也邀请到出生于基隆八斗子、粉丝超过55万人的新生代 KOL 许悦担任活动代言人。他觉得这次的放宽条件相当有感。对，我个人是觉得呢，真是非常的幸运，基隆的孩子们非常的幸运，因为在其他的县市都没有这样子的优惠，所以呢，我觉得基隆的孩子们一定要赶快去申请。就是因为很多人都会骑机车上学啊，或者是到各个县市去旅行之类的。那基隆市推出了这个方案，真的非常适合年轻学子们。基隆市环保局长马仲豪也特别强调，很多年轻人反映没有旧车可以汰换，因此这次也放宽了这个部分。我们在过去的计划，我们有一个条件是大家要提供一辆这个老旧的燃油机车，在3月29号之后，无论您家里有没有燃油机车，您都可以来申请电动机车相关的补助方案。但是如果您家里面有一辆燃油机车是可以汰旧换新的，那环保局会额外再补助10000块的汰旧奖励金。如果民众想要知道最新的公益青年电动机车补助详情，可以洽询环保局的服务专线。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